也就是說，在美中對抗裡面，大家都沒有想到台灣居然扮演一個最關鍵的棋子。對，或者我扮演最一個關鍵的角色。你不要說是我在第一島鏈裡面我的位置，因為我記得在川普2025的國家安全戰略裡面，他特別提到了台灣的戰略位置。我還不談你的晶片哦，我光談你的戰略位置。他說台灣的戰略位置非常有趣，也非常重要。這個重要是我北連接東北亞，南連接東南亞。也就是說，整個東亞中間的樞紐的位置是在台灣，更不用講台灣的晶片是未來美中爭霸裡面要技術領先，因為他說我在太空要領先，我在 AI 要領先，我在量子要領先，我在很多區域領先，而這個領先的關鍵裡面，台灣都扮演一個非常重要的關鍵角色。也就是說，現在我覺得美中在對抗台灣，或者美中都想拿下台灣。它不是情感，我覺得中國不是歷史情感，我覺得對美國也不是面子問題，他們要拿下台灣，那都是實打實的國家安全戰略的問題，因為台灣的位置的問題，台灣的這個所謂的我們的整個製造業剛好發展成一個全 AI 系統的這個島嶼，對，我覺得這個是中國跟美國都一定要拿到。我的看法是說，誰拿到台灣，誰才是美中爭霸的霸主。如果中國拿到了，他就出第一島鏈了，他就可以威脅到美國的東岸了，他就可以打破了美國老大哥的這個霸權了。他只要拿下台灣，日韓就要妥協了，整個東南亞就要妥協了，美國的霸主就沒了。美國的霸主一沒了，他的美元系統會完全的崩潰。对，那你如果說今天美國持續的掌握，他就可以拉開他跟中國的一個差距。如果是這樣的話，我一直不懂是說，台灣我們現在這麼重要，台灣現在這麼寶貴，我們是一個珍寶，你要把自己好好賣掉。我覺得為什麼很多人這樣子這麼把自己賤價的賣到中國？因為中國沒有開價，沒有開價的狀況下，你就要賣到中國，這是我完全不可思議的事情啊。應該講國民黨賣台灣了，但是台灣人民不見得願意賣台灣。所以國民黨的路線並不等於台灣的主流民意，是這一點啊。第二的話，其實得台灣者得天下。對。這句話的意思就是說，是我們講第一島鏈好了啊，這個美國也一直在講第一島鏈嘛。其實第一島鏈它可以分成3塊，北鏈、中鏈跟南鏈。對。那麼北鏈美國的戰略部署，中鏈的戰略部署跟南鏈戰略各有所不同啊。北鏈當然是美日安保去照顧它，南鏈當然是美菲共同防禦條約。那中鏈呢？中鏈的話，當然美國台灣關係法啊、軍售啊等等的啊。但是注意哈，在北鏈、中鏈跟南鏈當中呢，台灣剛好是有點像我們那個皮帶哈，皮帶要把它弄緊，說它扣環。對，所以台灣的戰略地位叫扣環的這個地位。這個扣環一旦鬆掉，你皮帶就抓不緊。對，它不能夠去拉緊北鏈的這個戰略的力道，同時它也沒有辦法去牽引或者是保障南鏈的這個戰略的力道哈。所以台灣這個環扣這個戰略本身是美國非常重視的，因為它一旦鬆脫，不僅是整個島鏈的鬆脫，是美國整個領導地位、領導鏈的一個鬆脫啊。所以在這種情況之下，我覺得2件事情，我們台灣千萬不能自卑了啊，要非常有自信，而且要有這個自覺和自強。2件事情是讓我們應該覺得很驕傲的啊。第一個就是說是台積電，台積電不是光是一個半導體工廠而已啊，台積電本身我們在細盾嘛哈。台積電只要停工，全世界經濟立刻窒息嘛，對，就這麼簡單啊。所以它危機的時候叫做葉克膜，平常的時候它叫怎麼樣？它叫健保食品啊。所以台積電的重要性不是光是一個半導體廠的一個重要性，而是指世界之牛耳，全球這一個晶片產業鏈的一個核心的地位，這是第一個啊。那麼第二個的話就是說，我們為什麼要那麼樣的軟弱、害怕、擔憂？那麼中共這樣的一種威脅的這個力量，對，哎呀，中共就是紙老虎一隻啦啊！我舉3件事情。第一個，你覺得他“一帶一路”現在到底是窮途末路呢，還是一路高升呢？啊，最近這個他匈牙利的那個大好了啊，奧班馬哈，對，哎呀，他是這個中國的鐵桿兄弟啊，所以中共的鐵桿現在變成怎麼樣木桿子了啊？所以也倒了嘛。所以你看，整個中共在全世界。類似像這一次正習會一樣，試圖去培養這個反美代理政權的節點，一一被川普拆除了嘛？從委內瑞拉一直到伊朗啊，還有最近的匈牙利這個選舉啊，所以這點美國所重視的這個戰略的價值，不是說他愛台灣，而是台灣啊對美國來講
很重要。中共常講台灣是中國的核心利益，對不起，美國只是沒講而已，也是核心利益，台灣才是美國真正的核心的利益啊。所以我們不要這種這麼道聽途說的愚昧。全世界有哪一個國家願意提供武器賣給我們保衛自己的國家嗎？就只有美國啊。所以我們不是說我們親美，然後我們這個舔美，不是。我們就是從現實的角度來看的話，美國確實是從49年以來一直在幫助我們嘛。對啊，所以你這個，如果你要去親共的話，那豈不是認賊作父，敵友不分嗎？所以我要講究台灣的這樣的一個地位哈，不僅僅是反共的最前線，其實是民主自由價值的最前線。我們今天保台不是說保這個2300萬或者是這個我們的土地而已，其實我們是保一個人類文明、生命倫理的延續性的這樣一條路上。戰爭是要會鬧人命的，我們不喜歡戰爭，但是和平本身也不是天上掉下來的，所以我們應該要用這個意志力量去通過我們保護台灣的這樣的一個生命倫理、文明的這個堡壘、文明的保衛戰的這個角度。然後產出了對於這個對於專制集權的本身的一種對抗。可是对台灣人還來講，您剛才就提到說，在台灣很多反戰的聲音，很多人也希望我要和平，和平對台灣來講其實是有吸引力的。那其實我要問的另外問題是說，現在中國，因為很多人講我要跟中國和平，我要友中，我要幹嘛？我就是希望不要打仗。可這個不要打仗是到底你自己的態度謙卑就可以不要打仗，還是說我的姿態要很強，我才能不要打仗？還有美國現在是不是已經 deterrent？ 他們就是一直講我要絕對的威嚇。我的絕对的威嚇是不是已經讓習近平覺得我的2027不可能打仗了？因為他的2027不可能打仗，所以他才改弦易轍，趕快找了一個鄭麗文，在台灣找了他的代理人，我開始要去用台灣內部來去破解。我就說你到底，我自己的看法，我覺得中國現在要打台灣，他要面對比以前過去更困難的条件。對，我想請問各位觀眾哈，關於和平這個字眼，你覺得台灣的定義跟大陸的定義是完全一樣的嗎？國民黨說，要和平才能躺平嘛，哈。對中共來講的話，是只有統一才有和平，所以國民黨是和平就是躺平，中共來講是和平只能是統一所以這裡頭兩岸之間的定義是有很大的區別，所以台灣人當然有權利去希望和平，渴望和平，但是你的和平不等於中共賜給你的，對，他想要跟你的這個達成的這個和平。那是不是美國他們現在的力量已經逼着中國，他們沒有辦法對台灣予取予求？因為之前他的帕帕羅曾經講過一句話，就是他印太司令部的司令曾經講過，就是說他希望習近平每天早上起床的時候打開門。打開窗子，你說，今天不是適合犯台，他就把門關起來。也就我一直要用絕對的威力，而這個絕對威力從委內瑞拉到了伊朗，你展現的那個完全不同世代的戰爭，而這個完全不同世代的戰爭，你剛才講到，在伊朗跟委內瑞拉都有中國最好的防空武器，也有俄羅斯最好的防空武器，還有薩姆300，它有薩姆400，它有紅旗9B，它甚至有它的最好的所謂的這個防空網，它是個號稱可以連它連隱形戰機都可以的，就都英雄無用武之地，是不是？這個技術的代差其實也讓，其實我覺得你已經讓中國放棄，不太敢越雷池一步了。對，我們先看一下簡短的歷史哈。96年的台海危機，中共對台灣的武力威嚇是最具有信心的，他直接打飛彈，打2個飛彈，打2個飛彈。第二個階段呢，我們的三段路下滑啊。第二階段是什麼？佩洛西訪台，搞了一個圍台的一個軍演啊。而且把它飛彈還射到日本的這個經濟區裡面。第三個階段呢，叫做我們講現在好了就是美國川普總統在處理了委內瑞拉然後接下來處理古巴嘛，然後現在他說要把伊朗打回石器時代嘛等等的，進入到第三個階段。第三階段的話，就我們開始來到了2027中共攻台的可能性我剛剛提到中共要攻台。你即便是傷人1000，你自己一定自損800嘛，所以它是一個戰爭成本。我們從戰爭損益論的角度來看，那個戰爭的成本本身，我認為不是中共自己能夠承受的，這是第一點。第二點，你的戰力到底是虛的還是實的？前陣子不是這個整頓
這個火箭軍嗎？火箭軍啊，聽說那火箭軍的那個飛彈裡面是水裝的嘛，然後打出來的時候嘣掉地上，我真的叫仙女棒了啊，等等。還有最近不是有清理那個馬興瑞嗎？對，馬興瑞那個是軍工系統裡面的這個力量等等。而且很重要的是，他跟彭麗媛是有山東同鄉關係，他們是同一個省級的山東幫啊，山東省的啊。所以這一連串事實我們可以看得出來，中共對於台灣的武力威嚇或者是侵台的這個能量等等的，事實上是一路在下滑的啊。還有美伊戰爭，川普打伊朗嘛，其實也是打給中共看的喲。中共看得很清楚啊，我從他的內部資料我已經看到，美中之間在軍事科技上存在着明顯而難以跨越的科技代差，就是一代的差別，不是1-2年，是一個代際的差別啊。所以美國能夠把伊朗打成這個樣子的話，而且伊朗的抵抗馬上就應該面臨崩潰，在這樣的一個態勢之下，難道中共你自己不會頭腦清醒想一想嗎？我如果打台灣的話，我會不會面臨到跟伊朗一樣的命運？所以有人講說什麼今日和睦之，明日台灣海峽，不是今日伊朗，明日中共。我的看法是這樣的。所以那個代價本身，無論你從這個成本效益來看，或者是跟你美中之間戰力的代差來看的話，都使得至少我認為中共不敢輕易對台動武了這是一點。那另外一點的話，當然長期他不會放棄，所以他因此他在勢力自己軟弱的時候，他就會跟你搞談判當年這個每一次都這樣，每次都這樣子。當他勢力很強大的時候，他連談都不談，看都不看一眼，要直接把你吃掉所以現在是目前我認為在兩岸關係當中，其實中共是處於一個歷史上最弱勢的一個狀態為什麼？因為我講個例子吧，他以前認為說打台灣就是打美國嘛對。現在加一個日本進來了，現在打台灣不僅要打美國，而且要打日本了。對，日本最近這個他的那個國防情報藍皮書他已經把中共降格嘛他再也不是我過去重要的一個戰略夥伴，他現在變成怎麼樣？變成是我重要的鄰居。其實那個重要是天上去的，客氣一點其實是惡霸惡鄰嘛所以因此日本講說什麼台灣有事，日本有事，那不是隨便講的呀。那個是整個日本的整個戰略的角色和戰略的這個地位重新做那種脫胎換骨式的一個重要的一個宣告所以高市早嘛其實講得很含蓄所以你看他現在各種作為，明年要修憲法，要修憲法，明年要修憲法而且他國會絕對多數嘛一提就通過。第二個的話，整個西南群島全部要蓋一個飛彈長城而且是增程式的飛彈，可以直接打到你中國沿海的港口等等。所以你說中共常去騷擾釣魚台，這個在日本眼裡面真是小打小鬧，根本不理會你。我現在是要真誠的對中共源頭打擊所以你看看，中共現在要打台灣，不是說2027的這個問題我是一向不認為台海的危機好像那個 TikTok， 然後時間到然後我們就打台灣，不是這樣的邏輯了它是整個一個戰略態勢的一個估算。但是可以肯定2027攻台的可能性，我覺得是微乎其微因為我們剛綜合各種因素來看的話無論是戰爭的成本，他對付的敵人，乃至跟美軍之間的一個戰力的代差等等的所有的因素基本上都不利於在2027時間到，然後我們打台灣這樣的一種情況的發生。而且情勢看起來現在對中國來講，它的壓力越来越大。因為以前美國都會有一個說法是，我不會去主動去對付一個擁有核子的國家。所以你可以看到，包括日本，包括台灣，我們都是防衛性的，我們的攻擊距離都是非常短的。可是你就發現，美國現在不一樣了。美國現在從日本到了台灣，它都有遠程的這個所謂的攻擊武力。它現在的12式是可以打到1500公里。他現在賣他的戰斧飛彈，戰斧飛彈是可以放在這個艦隊上的，那也可以打到1600公里。也就是說，現在美國、日本講的源頭打擊，已經不是說嘴巴講的，他現在只是第一槍不會日本打，可是只要第一槍不是我打，你只要打第一槍，我是可以反擊到你的源頭打擊。也就以前中國還覺得說，反正戰場永遠在台灣海峽，戰場永遠在台灣，戰場永遠在西南諸島，不會在我的中國。可是現在美國的策略是，我源頭打擊是你如果要打，我的戰場是在你中國，
這個對中國來講，那就是面對非常大的壓力。而且你又看到美國現在，他把你所有的，把这简直他的核子彈頭放在秦嶺的下面，而且更好笑的是，他把彈頭、彈體、發射器3個放在不同的地方，你光是把這3個放在一起，你就要花很多的時間，我就可以把你一一的給擊破。所以說，現在美國已經剛剛講 deterrent， 就是已經告訴你說，我已經知道你東西在哪裡了，而且我是可以攻擊到你的北京，我是可以攻擊到你的上海，我是可以做還擊的。那這樣的一個壓力，我覺得對中國來講，現在有一點點無法承受。這無法承受，我覺得才會有鄭麗文的跑出來。對，這個就是我剛剛所講的這個軍力的代差嘛。其實現在應該來講，不只是光美國可以對中共進行我稱之為源頭打擊啊，或者是一種叫做這個縱深的一個打擊啊等等，包括日本、菲律賓也行哎，台灣現在也可以啊。台灣現在飛彈其實已經可以打到大陸的這個，至少是這個沿岸這個地區。如果我今天軍購不擋，這就是為什麼他要擋軍購。對，他要擋軍購的一個非常關鍵原因就是我們的海馬斯是可以打到300到500，300到500對，我們可以把福建沿岸的所有的基地都打掉。而且如果我們今天是這個軍購案，我們可以去加入它的 C5ISR， 等於說我的徵收所有的情資，我的 F-16上去以後，我不用自己偵測 ，F-16可以馬上被印太司令接管。然後 F-16的飛行員馬上可以知道你的坐標，他可以馬上跟所有的美軍做聯通。我覺得這個是中國不能忍受的，中國不能忍受，所以才非要國民黨非要把這個軍購給擋下來不可。對，所以我剛剛講嘛，軍購是台灣的保命符哈，擋軍購是中共的保命符。對，我覺得是，我覺得是，是吧？而且我們過去講從台海危機啊，我希望大家能夠改變一點思維，將來的。不叫台海危機，叫沿海危機。沿海危機，誰的沿海？不是中國的沿海，中國的沿海啊，這是第一點。那麼第二點的話，就是說，大陸內部還是決定它會不會對台動武的一個重要的一個因素啊。我們常講底氣，現在這個中共打台灣的底氣，除了民粹主義、民族主義之外啊，我覺得它缺乏這樣的一個實力啊。為什麼它缺乏這樣一個實力？因為整個印太地區對中共的這個嚇阻和圍堵的態勢已經大幅度的進化，所以不只是美國他從不管是潛射或者是陸射等等，能夠打到這個日本的本土，這個中國的本土，美國連你核子庫我都可以打到你所以為什麼你看他每次3不5時來公布一下核子部署怎麼樣，火箭軍的位置，火箭軍的位置連包括那個廚房在什麼地方等都能夠弄清楚，伙夫的名字都有。對，他就是精準的遠程打擊。我再講一遍，精準的遠程打擊那日本有沒有這個能力？他已經有這個能力，日本也有，已經有了。他現在這個增程式的這個飛彈已經能夠至少打到什麼青島天津是沒有問題的。那台灣更近，它直接可以打到這個大陸的那個內陸。菲律賓的台風系統也一樣可以打得到。你打不到這個內陸，我至少可以打到它的南部戰區吧等等。所以它現在中共一線多線作戰了。以前就是說是我只要這個封鎖渡海，然後登陸我就拿下台灣。現在你可能這個連出海的機會都沒有這是我們這麼多年研究中共的問題。還有從戰略上的分析所得到的一個，我認為是很客觀的一個結果。就他不是講說，他現在軍隊下餃子的速度，他現在又有做潛水艇，他又做大型的航空母艦，他的航空母艦都還可以做電磁的彈射，然後他的這個所謂的動555、動56、動57都已經可以等於說非常運作的非常成熟。那難道不會對整個台灣或者是對整個印太造成威脅嗎？正好相反為什麼呢？因為現在我們講現代戰爭，其實打這個是一個低成本的戰爭，我稱之為低價戰爭所以你下餃子下那麼多，事實上只有就是浪費你的國防經費之外，實際上並不能發揮現代戰爭應該要有的效果。現代戰爭是什麼東西呢？我稱之為廉價的戰爭，或者說是便宜的戰爭。你看伊朗用2萬塊錢的無人機去打200萬的這個愛國者這個飛彈等等的。台灣現在已經掌握了這個戰略或者是戰爭形態的脈動所以你看我們現在一方面要搞核能嘛我也主張台灣應該要搞這個所謂的 SMR 堆疊式的這樣的模組型的一個核能那麼另外一方面，台灣一定要發展所謂的無人機蜂群系統，蜂群戰略
我一次，我認為台灣至少100萬架，對100萬架出去10萬，被你打掉5萬，我另外還有5萬，啊，這個就是所謂的容錯率很低，而且能夠續戰力很高的一個做法。所以台灣今天如果能夠，我們不要講重啟核能，啊，因為未來的核能不是電廠，叫做模組，所以重啟這個字眼不對，啊，我們應該要另建轉型這個模組的一個核能啊，平時呢來作為綠能的發電，暫時來作為核子威懾，這個不要覺得就是說好像核子的很恐怖啊，核子其實是一種保命啊的一個武器。那麼另外一方面的話，就是我們自己本身一定要發展新形態的一個戰術的系統，這個包括就是說，你看為什麼俄烏戰爭，你看像烏克蘭慢慢在逆轉這個情勢，對，而且他還幫助美國在用無人機來對付伊朗等等的，所以台灣的這個 AI 制導的無人機的蜂群戰略，像群蜂這樣出席一樣的那樣的戰略，一定是台灣的必須要走的一條路。因為我看到一個最新數字，就是在俄烏戰場上面，對92%的傷亡，有92%造成俄軍的傷亡都是無人機，对，不是以過去的飛機、大炮、坦克啦、監視武器，不是，它基本上現在烏克蘭的無人機的運作已經是出神入化了。对，因為他們用的它跟俄羅斯用的無人機的晶片不一樣啊。對，當然這一定有台灣提供的晶片，是嗎？或者是經過他買台灣了，買台灣的這個晶片了。那其實俄羅斯也有無人機啊，對，但是要麼飛了一半掉下來，要麼就是打不準等等的。現在就是說 AI 制導才是真正能夠做精準打擊，而俄羅斯其實是傳統的無人機了啊。所以你看那個見證者嘛，哈，見證者其實伊朗造的嘛，哈，他拿到俄羅斯去的時候，俄國人老是打不準了，然後這個在伊朗要打美國的時候，好像打得蠻準的哈，那個什麼 F11也被打下來。當然，這裡頭有中共提供的那個監射系的那種低空防空的飛彈啊，等等的啊，所以無人機這種東西就是 AI 的武器化，在無人機系統當中裡面精準的由 AI 來制導，而且這個 AI 本身是個統合作戰的 AI 系統，不是光是一個 AI 一個單一的機器，這個是台灣的救命的藥單吶，所以我們應該這麼講吧，哈，就說。我們當然，你就面對着國民黨黨軍購可能我覺得是希望不大啊。你覺得過不了了啊？過不了，因為他奉旨聽命嘛，哈，對，至少我覺得，在幾個月之內很難通過，除非美國制裁國民黨，他制裁方法很多喲，下次有機會我來揭秘哈。OK， 他的這個制裁方法很多。你覺得美國會出手？會出手，因為美國如果不出手的話，軍購一直過不去的話。不僅台美的軍售會斷裂嘛，對，美台關係會受到影響，美國在印太地區所部署的這種圍堵的力量，嚇阻的這樣的一個態勢，基本上也會受到很大的衝擊。因為台灣既然是個環扣，你不能讓這個環扣鬆掉嘛，對，所以各位注意哈，美國現在總統是川普啊，川普一生氣一變臉，世界就為之大變嘛，哈。所以他難保你哪一天對國民黨生氣，然後他就拿出了各種辦法來對付國民黨。所以制裁不是沒有，只是還沒有拿出來而已。那莊老師，您特別提到，您之前寫一本《世述中國》，您最新出的是《圍堵中國》。对。那您的《圍堵中國》裡面，你其實對中國的未來其實是悲觀的。對。因為他本來是18，然後他現在已經連保5，甚至搞不好很多人都認為他已經是副省長了。這個對中國的內部，你用內爆2個字，那麼中國後來會內爆，對，他真的會內爆嗎？他現在我們當然從外面看，外面看人就會講，哎呀，在中國的高樓大廈啦還是很漂亮啦，他這個道路還是很好啊什麼的。可是他的真正的狀況到底是什麼？他的經濟狀況到底是如何？所謂的內爆的話，它內部有3個渦輪嘛，第一個是經濟嘛，經濟下，他說5%都不到嘛，然後他所有的這個經濟的這種救濟的政策，這麼多年下來看不出效果啊。那麼第二的話就是社會火山呢，你想想看，大陸的民眾曾經經過一個改革開放的富裕的年代，然後現在忍受到這樣的一種低水平的這種生活，大陸的經濟基本上已經沒有所謂的真正的市場經濟。
對，稱之為零工經濟你看博士都去開網約車嘛等等。最重要的就是外交。外交為什麼？其實外面為什麼叫內報呢？因為外交會引起它國內各種內報因素本身的連環報，比如說財政，維穩很花錢對然後你這個每年這個7%多少或者是10幾的這種軍費的這個成長，那你要看你的政府本身有沒有足夠的財政的支撐嘛而且另外一個最重要的因素就是說，你看它的整個國際的這個名譽國際的這個，你看它提出很多的什麼和平方案嘛什麼俄烏戰爭的什麼政治解決，沒有人理你然後這一次他吹牛他吹牛講說，我幫助了美國跟伊朗這個停火等等的比如說王毅打一通電話，然後伊朗就願意停火，他打26通你覺得你會相信嗎？我當然不相信，你的軍隊都不敢過去，憑什麼聽你的？對呀，口惠而實不至甚至我在很多的節目裡面我講，中共還甚至按住伊朗嘛。他提供那個叫做高氯酸銨跟高氯酸鈉這2個化學前提是製造那個固體燃料，飞彈固體燃料這個必須要的還有用這個影子金融影子這個供應鏈等等來幫助伊朗這個延續它的這個戰爭的力量等等的那當然他在很多的這種所謂的敘事戰爭裡面我們就不多說了所以基本上來講，照理說你說美國打伊朗，其實有很大的成分是美國要挺以色列，是美國是以色列极力的慫恿美國去打伊朗等等的。那你伊朗受難的時候，你看中國挺不挺伊朗？沒有辦法挺，我覺得是沒有辦法挺，對不對？而且你看美國為了救那 F-11的那個飛官，對，花了4億美金中共呢？中共在駐西藏的這個士兵當中裡面。頭盔裡面是裝了一個自毀裝置喲。我聽說了。這個自毀裝置本身，一方面就是你士兵如果自己覺得不行了，你自己按你自己自殺。那麼另外的話，那麼就是看你可能要投降然後會成為俘虜，這是國家的植入等等。遠端的指揮部可以做長程遠端遙控的，叫做電子自殺或者電子屠殺啦。這樣講是真的，是真的，這是中共自己的報刊。自己首發不出來了，後來有人抗議之後還來刪掉，但是這個資料還是留下來了被我保存下來的這個資料。所以你兩相對比的話，你就可以看出什麼叫文明與野蠻的區別嗎？美國是人命關天，一個飛官的人命要高於幾億的這個武器的這個價值。可是中共卻可以，因為就是說你怕你丟掉國家的面子，因為你被俘虜會被羞辱等等的。你即使不想巡視，我也可以在遠處用遙控的方式把你置於死地。所以這種對比就人類的基本生命倫理最根本的那樣的一個黑與白的這樣的一個區別，是文明與野蠻的一個重大的一個區別嘛所以你從各種角度來看的話，我認為內報不是不報，時候未到。好，那宋老師最後一個東西是。當然，這幾年來他們就做了很多“一帶一路”。剛才講，我也做了一些，包括珍珠鏈啦，我要包圍，我不管是自己的生命線也好，我要去包圍美國也好，就沒有想到現在一個一個都被端掉了。對，你特別剛剛談到匈牙利也是一個，本來是委內瑞拉，現在是伊朗、古巴，現在連匈牙利，那是不是代表說現在中國在外面的一帶一路，它現在所有的盟友一個一個都被減掉了？這減掉了以後，你的這個有幾個問題。你的大量的產能你很難再輸出了，還有你之前在外面欠了這麼多錢，你花了這麼多的代價，那麼全部都打水漂了。對，應該是呆賬高築了不是在台高築，而是呆賬高築中共的一帶一路是什麼東西？一個是走陸路到歐洲等等的，所以而且匈牙利本身是旗艦國家，那麼中共在匈牙利蓋了一個叫做匈塞鐵路，就是從匈牙利到塞爾維亞這鐵路，那個叫做中共在歐洲的旗艦工程現在奧班下台，這個工程我看就只能變爛尾了那伊朗更不用講了，美國一直試圖通過這個伊朗這樣的一個他們所謂的抵抗之湖的這樣一個路線希望能夠這個在地方消耗美國這個戰力伊朗垮台之後，中國在中東已經完全沒有影響力了，你就沒有影響力了？沒有影響力
那我們講南美嘛，那南美更糟糕，對，就沒了。南美這個馬杜羅不僅是半夜當中被美國直接提着腦袋到這個美國，而且你要知道，這個中共在這個委內瑞拉，投資的這個是巨額的這個投資，但是這個巨額的投資就像這一次奧班一樣，奧班跟中共的這種官商勾結、賄賂這個東西，我看很快就會被爆出來了，因為你下台了。那這個中共跟這個馬杜羅之間的這個賬，那更是很難以去算。接下來還有古巴。所以你看，今天就是“一帶一路”。假如說他認為，我認為，如果是中共認為它是中共在全球的一種戰略的一個三腳架的話，現在不是3缺1而已啊，是3缺2啊，3缺2啊。所以基本上地基都已經不穩了。還有這個呆賬如果收不回來的話，永遠都是中共財政上的一種拖油瓶。對，在他目前內需緊縮而且經濟遲緩的現象之下，這會變成是一種叫做器官衰竭的狀態了。雙重併發的一個狀態，所以“一帶一路”以前我說它是勒緊腰帶的不歸路，現在應該改口叫做窮途末路。窮途末路。好，我們剛才講，現在全世界的主旋律當然就是美中對抗，因為現在中國崛起對美國造成極大的威脅，而且現在很清楚，這就是大國的悲劇。你當中國起來以後，王者必霸，你這個大者必，那開始呢就威脅到美國，美國一定會制裁。在台灣剛好就在中美爭霸的這個最中間，其實我們不要妄自菲薄，我們要注意到，今天台灣不管就地理位置，今天台灣就我的產業能力，都是中美兵家必爭之地。你不用擔心別人把你給放棄，重點是你要在整個過程裡面選擇台灣的最大利。非常謝謝宋老師今天加我們討論，謝謝宋老師，謝謝寶傑兄，謝謝各位觀眾。如果你喜歡今天的內容，歡迎你斗內相挺，用一杯咖啡、一杯好茶的心意，支持團隊製作更好的精彩內容。而你的超級留言，我都會認真看的。